同学们，你们知道吗？让我们荡起双桨这首歌呢，是乔羽作词，刘炽作曲的。当年这首歌的歌词写好之后啊，作曲家刘炽为了寻找灵感，他专门跟随电影《祖国的花朵》剧组来到了北海公园，在这里呢和孩子们一起划船。刘炽呢当时特别的怕水，他坐在船上的时候呢，双手紧紧地抓住船舷，一动也不敢动。可是啊，孩子们却快乐极了，他们在船上唱啊、笑啊、闹啊、嚷啊，欢声笑语荡漾在整个湖面上。刘炽渐渐地被孩子们这种欢乐的情绪所感染，他不害怕了，他好像也找回了自己的童年。当小船渐渐驶向犀牛望月那个铜牛的位置的时候，哎，这时候乐章在他的脑海里呈现了。当他下了小船之后，他就坐在湖边的大石头上，把这段美妙的旋律写下来了。悄悄地听我们愉快歌。